好了，可以了。公鸡过夜，过夜。他爬冷嘛？来来，1、2、3，两头还逃可2个鸡。啊，做好收尾了。都收回去了。都没看着没？收尾。这块好看呀。难道还要去上网吗？下去。尖叫哦，我看到了。你这个位置不行，你要么就往那边点，要么。这个那边点，这个。哇，这个什么汤？这个有汤。跟那边那玩意儿。哎，不行不行，再往前冲下。原本想偷偷逃一点，直接撤了后腿。